这东西比我们想象中要有价值的多，快把它盖上，我们不能贸然动它。程锦，要运出去必须放到清水。啊，好了，别吵了，干活，好。吴三省，你说我不行，大国，国，这金水你们不能放掉。这件事情我要看啊！快把棺盖盖上。你说啊，我把它放进去啊。你说呀。好了，要不咱听嫂子的？谁是你嫂子？吴三省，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？我哥喜欢你，你就是我嫂子。以后大家都是一家人，我和文锦都会让着你的，啊？这里太危险了，让我们把东西永远留在这儿吧。三省，把这里封了吧。大广，哎，干活。主任，走吧。谁也不知道母学海是怎么回到地宫里去的。他在那儿不停地拼壁画，陷入癫狂，最终还拼出了一幅图，就是雷城。后面发生的事儿我也知道了。母学海认为这是考古上的重大发现，他想上报，却找不到出去的路了。那后来他是怎么出来的呀？出来之后他为什么又没上报呢？可能这就是你三叔希望你调查的真相吧。你三叔做事不会虎头蛇尾，就跟你小子一样的执着。齐晋因为在这件事情上的过于冒进，被单位严肃批评，也被考古队开除。他找到了我。
是喜欢我？喜欢。那咱俩谈恋爱吧。你怎么了？别废话，谈还是不谈？走啊，看电影去。啊！但那部电影我一直没看懂。但是我敢肯定，这些事跟你三叔失踪的事一定有关联，而且跟听雷也一定有关。你一直在问我，为什么对这件事情这么上心？说心里话，我真想找到你的三叔。另一方面，我也真想看懂那部电影。二叔，我觉得你好像还有事儿瞒着我。你既然了解的那么清楚，那对三叔失踪的事儿一定已经有所推断了吧？所有线索都指向了雷城，三叔不可能没有发现，所以三叔失踪的最大可能性，应该就是去了雷城。雷城到底是个什么地方？他和听雷究竟有什么关系啊？杨大广死了，吴学海疯了，他们都是为了去雷城，那三叔和这一切又有什么关联呢？我不知道，我确实怀疑你三叔去了雷城，但我认为其中的缘由可能非常复杂，只有找到雷城，才能查清一切。我知道了。
是吧？快，下车！别动！别开枪，留着他们。走，走。别动，把枪放下。他受伤了，先送他去医院。我知道你很担心你老板，我也是。哑女也在他们手里，我一定会救他们出来。他们那么多人，我们两个去是送死。我已经联系我朋友了，他们很快就会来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救出他们。 我终于找到了，雷声指引我来到这里。你们都给我跪下！ 跪下！全都跪下！不想死就跪下！
轻易死的。你放心，我了解干爹，他一定会回来救我们的。我发现那瞎子到我家偷东西，就知道有人在和我找一样的东西。那2只青铜耳朵的秘密我一直解不开，所以我就故意把他给放走了。你看，总会有猎犬帮我探路。放屁！你说谁是狗？你才是狗！哇！我早就说过了，跟着那个瞎子肯定有收获的。姜子孙，考虑的怎么样？愿不愿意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？不了。你们这个大家庭还挺奇怪的，之前我们说过的，各取所需。你拿到你想要的，我拿到我想要的，其他的互不干涉。我本来是可以把他一网打尽的，没想到你把他放跑了。啊？你放心，有他在，那瞎子一定会来的。干什么？有本事冲我来！姑娘，你男朋友有没有给你看过这个东西？你的眼神已经出卖你了。听着，你男朋友偷了我的东西，还戏弄了我，我要给他一个小小的惩罚。不过，我不是个坏人，我欢迎你加入我们的大家庭。哦，一会儿你就会明白了。这就是小听雷装置，植入身体之后，人就不能说话了。我听说你们的技术是骨法，要在头骨上打个洞，只有技术好，听雷效果才会好。我很想见识一下你们这个技术。我们只能给孩子做，成年人会死的。不用怕，我试过，顶多变成个傻子。过一段时间，村里就会有小孩举行仪式，到时候你来参加。但是我等不了了。古法必须在地下河举行。好，准备一下，去地下河。
man is in the village, but he's hurt. There must be blood traces on the ground. You must find him.那么漂亮的头发，我舍不得把它剃光啊！就在这个地方打个洞。 老板，齐先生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老板。 这是在他身上找到的，拿过来，拿过来。照我说的做，否则的话，要在脑袋上钻洞的人就变成你了。 哎呀，你胆子好大呀！我中枪了，老板，别激我，否则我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叫他们把枪放下。把枪放下。还有一个。 哎，过去，过去。
们都放了。都别轻举妄动啊！你们都不希望老板受伤吧？走啊！走吧。快走！你走！ Don't worry, we'll get it. 把青铜耳朵给我拿回来。Okay, let's go. Go, go, go. 快！
haven't got what I want. Betray the money, but we can let my brother start from the third. 你这小子，这鬼主意出的不错。我要是跟他们在一块儿啊，那效果会更好。小三爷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为了这次救援，二爷把东南亚所有安保公司的高手都雇来了，否则我们根本不可能有这么多的后力。哎呀，还是天真同志出的这招好，瞧把这小孙子给炸的，连娘都不认识了，服不服？服不服？这些人是什么来历啊？都是些生面孔，戴面具是为了隐藏身份。姐，好好照顾自己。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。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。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
一切最后的呐喊。